不要再披头散发了，夏天的发时来喽。我独饮晚风浊酒，等一身痴情如花。它飞不断，恰恰恰恰到厌倦。月光温柔缠绵。他总是只留下电话号码，从不肯让我送他回家。听说你也曾经。你看你们，哇塞，看到没有，吃起来。是又脆又甜，特别的美味啊！哇！让我一时之间不知所措。如果你真的要离开，追随你的心里，我是否就是唯一？爱就是由我常烦着你。太多的幸福报道，拼凑爱的美妙，笑一笑，投入你怀里，然后撒娇。你们自己看一下，产量这么高，但是那些外地人收走呀，只给我们几毛，转手卖给你们都要七八块了。今年我决定自己卖，还要便宜卖，就这么好的彩虹蟠桃，就挂下方小黄车，20多块就给你发一箱。村里鱼塘正在放水，小朋友从家里搬了个大锅来到出水口这里抓鱼，哇，好多鱼啊！手机有电的哥哥姐姐，能不能帮小朋友点个爱心，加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